嗨，我是 MV 大雄 Much Fair。等一下呢，要去那个星光三月的台南中山店，然后呢，在去之前呢，要先来买饮料，先来买一间我最爱喝的饮料店。Hello， 最近哦，在发卡啊，很久没喝，我要喝清明茶。对，微微。这一间在巷子里面，在中山店旁边的巷子里面叫做银亮，这一间超好喝的，尤其是它的这个清柠茶，喝起来小时候那个乖乖桶里面那个叫什么柠檬口味哦，柠檬口味的软糖。今天跟小帮手一起出来耶，而且这边在巷子里面啊，可是它生意非常的好。因为他的饮料都还蛮好喝的。好，我们的吗？耶、yeah ！没有在拍。清柠茶。哎、欸，好喝，超好喝，好怀念了、哦。然后前面那里就是中山店了。所以这里翻转动漫季免费入场，等一下就是要去这个地方。哦，到了，就在那边。这次的主要的主角是《刀剑神域》，因为里面有超多《刀剑神域》的东西。你看，连这个布景这里全部都是《刀剑神域》。翻转动漫季，然后外面还有一些扭蛋机啊什么的。你现在拍一下那边，他们这一次给很多场景，然后还蛮多商品。这里还有这个。白血球，工作细胞，这种是哎，还有工，还有提供这个 ，kill。这次还有很多特价类的商品可以选，这里最低下杀50元起，超多折扣。好，这边特价300元买一送一，真的是很划算，可以来这边准备抢一些东西。这一次的展区重点应该是这里，雅斯娜以及同人，而且这一次有一些东西真的是我已经在外面找了很久，一直都找不到它有在贩售的，像是我今天耳朵上面有挂着的，哎，哦，在这，像这个鬼灯的这个耳夹式的耳环，这个外面我就找了很久都没有在卖。这个也还可以在这边买得到，然后还有一些小东西，有一些也是我在外面几乎没看到，或者是说可能是比较新的东西，那只能来这边先准备买了。虽然没有折扣，可是至少你是第一手抢先拿到的。它的贩卖区超多东西可以买，抱枕啊、T 恤啊，各种商品类的东西。对啊，白雪球那个帽子卖完了，是不是？是完全卖完了，对不对？我已经完全没看到了。哦，对啊，这边有些东西真的还蛮抢手的，很快你只要没有买到，它卖完就没了。昨天原本还有看到一个工作细胞的帽子，然后是白血球，后面也有那个侦察到坏细胞，然后会翘起来的帽子，这边也都没看到了。哦，还有这边伊藤润二，这是小帮手的最爱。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我真的没看到这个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这是没有，这是耳环呢、欸。要修，这一区真的是阿邦的天才区啊！要不要买这个？还是买这个？睡觉的时候可以用。哇，这本身大真的超巨大的。哇塞！
这个应该很多人梦寐以求想要看到这个东西吧，超多场景，超棒，而且还有各种的折扣。虽然说我喜欢的东西全部都没有折扣，因为我喜欢的东西基本上该买的我都会提早买，不然到时候等它有折扣的时候，我想买的都没了，也没有用，对啊。然后像这个，它刚刚我走到这边的时候，这个展区它其实很棒的是，它有提供衣服可以试穿，像这个衣服都可以试穿来使用拍照，然后还有这个武器可以拿来当成那个拍照的辅助品，都还不错。这一把是还蛮帅的啦。哦，而且它里面还有这个福袋商品。福袋如果真的有遇到自己喜欢的动漫的话，其实真的超级划算。可是我喜欢的鬼灯啊之类的系列商品全部都没有在这里面呢。那如果有喜欢动漫啊，想要找这些商品的啊，在台南区的这一次的展的话呢，就是一路从现在就是我影片上传的时候已经开始了，然后一路到4月28号都有展哦。想要来抢一些商品啊之类的，要记得早一点来，早一点抢，要不然卖完就全部都没啦。嗨，我们回到家了。今天呢，我买的战利品呢有鬼灯，这个耳环呢就是我现在有戴着的，当天我有戴去，应该眼睛人就有看到了。这个呢，这耳环呢它是夹式的，它就是这样子，然后夹在耳朵上面是不需要耳洞的哦。它一组啊就是两个，一个是金鱼草，然后一个是鬼灯的标志。因为太喜欢了，而且这个真的不外面找不到，所以一次只好买了两盒，一盒就拿出来用，然后一盒呢就是先收藏咯。这还蛮好看的。然后呢我另外买了一个，就是这个噔噔饮料提袋，因为我喜欢的所有的角色都在上面了，这个也很方便很可爱哦，我觉得这个很值得买。我买的都是比较偏实用性的东西啦。那另外一个也是我觉得这次看到很惊喜一定要带回来的东西，就是噔噔小白的提袋，这个超棒的，嘿嘿嘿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。可是缺点是它是白色，我觉得它应该很容易就会弄脏，要不然它真的是超可爱的啦。我还有个东西还没有介绍到，还有这件 T 恤是毛好好酱的 T 恤，好可爱哦，很丑可是超可爱的。我有一个最诟病的地方，就是为什么台湾的金鱼草的叫声永远都要给它打上中文？因为我觉得你既然都已经要推出他们周边的商品，就是要用他们本身的设计跟他们的原本的文字来做美术设计啊。你这样一做成中文，怎么金鱼草一个啊啊啊啊啊，一堆啊啊啊啊啊，我真的买不下手，我真的买不了，真的是好想买又买不下手，算了算了，后来就不买了。这一次呢，现场的动漫季的活动呢，它还有满额礼的部分，而且它满额礼的金额其实还蛮低，因为随便买个一两样就破表了。499呢就送这个笔记本，我拿到的是这个，听说还有其他款式啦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呢，另外一款呢是买899就有送的点通，而且它是有闪字的哦。哦，看得到耶，画面看得到。对，闪字点通，而且它其实还蛮凉快的。哇，就算不买东西去逛逛，我也觉得还蛮不错，而且有那么多可以互动的场景跟道具，可以让你穿在身上，然后去拍一些美美的照片。我觉得真的是很划算，不过，一定要找朋友去，因为要请朋友帮你拍照，自己一个人是拍不了的哦。那我这一次的介绍就到这边，我是 MB 大熊 Much Bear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以及分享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